当我找了个大我一轮的女朋友。还吃点啥？不，姐，咱们刚吃完饭吗？你干啥呀？啊，没事儿，这不长身体呢吗？我二十来岁了，姐，还长啥身体呀？你再加上我初中前就不咋长了，其实就不是啊。啊，不得长到大学呢吗？你咋不长了？那长差不多得呗，不够啊，就你。哪儿不长了？我姐，你说什么呢？什么哪儿不长了？你净闹，你真哎呦我的！那啥啊，你为啥不长了？我处过对象，完事儿就不长了，就那时候就。你初中就处对象了？那不是早恋？不，谁青春期没点萌动啥的？那啥，姐，我家有事儿，我先走了。这一天，饭也吃了，电影也看了，我这充电器都带了。你带啊？你说走你就给我走了？不，那我家真有事儿，咋的吧？姐，你啥意思？你岁数小 啊，你不懂事儿不怪你，但我不能跟你一样。啊，走。哎，不是，哎。